顶着烈日快筛阳性民众急诊外乖乖排等 PCR， 现场不乏小朋友发烧咳嗽，父母紧牵着小手求助医生。还有桃园一家5口，全家人快筛3阳2阴，采检站同样挤满人，最后冲到医院挂急诊，全员 PCR 阳性。我们大人是还好，现在是怕小孩没有疫苗。因为大人就是至少我们都有打3剂啊，这样，但是小孩就比较麻烦。新北2岁童确诊逝世，家长们紧绷面对疫情，各地医疗院所急诊满满的人。不过单纯喉咙痛、流鼻水、咳嗽、发烧，医师建议能先再观察一下。发烧有48小时以上，食欲跟平常如果假设有下降到1半以下，连续2次到3次都是喷射状的呕吐，这个也就是要很小心。轻重缓急分流，减轻医院量能，避免排挤到大量出血及严重头部、眼睛受伤等患者，医治黄金时间。如果孩童抽搐、意识不佳、呼吸困难、胸凹，甚至唇色发白发紫、肢体冰冷、合并皮肤斑驳等等症状，得快点送急诊。所以在小朋友抗感染的保护力，那会变得比较弱，这其实理所当然，因为小朋友的接触是很紧密的，母数拉得太大，那其实那个有些重症比例啊乘上去，即使重症比例再小，那总数也还是很可观哈。非药物介入措施防疫，孩童难遵循，就盼儿童疫苗防重症，家长紧绷神经不能松，先观察再就医，在5月2号儿童疫苗开打前，尽量减缓医疗量能冲击。三重王传良宝台北报道。